经过23年的努力，台澎马终于从口蹄疫的疫区除名了。民国86年，台湾首次爆发了口蹄疫的疫情。农委会在105年时进行口蹄疫扑灭计划，透过3阶段，先成为施打疫苗的口蹄疫非疫区。经过1年没有施打疫苗，也没有爆发案例的考验，终于在6月16号正式从口蹄疫疫区除名。农委会也积极跟新加坡等国来洽谈生鲜猪肉的外销事宜。另外，金门地区目前是施打疫苗口蹄疫的非疫区，未来也会积极申请除名。放鞭炮，开心庆祝！经过20多年努力，台湾终于从非洲猪瘟疫区除名。很多放迄个鞭炮吼，这是按台湾农业的习俗吼，有好代志按来庆祝。2020年6月16晚上，那 OIE 正式通知台湾，我们称为口蹄疫的会议区。1997年3月，台湾爆发口蹄疫疫情，让全台猪价直直落，经济损失更超过1700亿。105年开始，农委会进行口蹄疫扑灭计划，第一阶段疫苗注射率达到90%，并且申请使用疫苗的口蹄疫非疫区。第二阶段从107年7月1号开始停止注射疫苗，也进行疫情监控。接着就是第三阶段，没有施打疫苗，也有长达1年没有口蹄疫疫情。108年9月向 OIE 申请不使用疫苗的口蹄疫非疫区，台澎马也终于在6月16号正式从疫区除名。国家对国家之间的防检疫谈判里面，畜牧的一个饲养场，来到屠宰场，来到分切场，来到整个冷链系统，都要经过查核。目前已经跟新加坡、港澳洽谈外销事宜，而美国跟日本等地则还要等台湾从传统猪瘟疫区除名。不过，想要外销生鲜猪肉不容易，以最近在洽谈的新加坡为例，需要进行国与国之间防疫，新加坡还要派人来探勘，预估4个月左右完成。而农委会下一步也会积极调整产业结构，降低台湾猪生产成本，希望回到20多年前荣景，也让疫病不再侵袭。记者洪娟刚台北采访报道。